信哦，那个上面有我的简介哈、哦，我也是折武志工之一。那目前就是有参加大台东市政监督联盟，然后担任执行秘书。那今天我们台中的折武很荣幸能够邀请到永贞大哥来跟我们讲这个题目哈、哦。那首先我是觉得说今天这个题目。大概可以分两个层次来简单的去接近它。我想第一个就是说，为什么要谈这个？那再来就是说，那它的内容大概是什么？我想，大家应该都可以接受我这样讲法，就是说，台湾其实是一个比较浅的社会，很多事情我们不习惯。深入去探讨，那所以，比如说，一直到现在，在主流媒体上或者在政坛里面，还是有很多类似一种声音，就是说，其实国家的主权定位那么重要吗？可能跟经济比较重要。那刚刚有一位在座的朋友提到说认同。我想说，其实会来参加折武这个场合的朋友，应该都是对公共议题，对我们这个社会，或者是这个社区、这个都会，都希望它能够，越来越好，有所改善。那我们会去想说，这些公共议题，之所以会有很多的不好的地方，或者说我们想要改善它，会遇到很多的瓶颈。其实，追根究底，有很大一部分的原因，可能是来自于说，台湾人民其实在对自己的土地跟国家的认同上，本来就有问题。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问题？我想，今天这几天这个刚很多位都有提到说这个国台办这个新闻，就给我们一个很快可以去。去接近这个题目的一个入口。为什么？到底中华民国是什么？到底现在很多人都会讲说，台湾已经独立了，或者说我的国家叫台湾。那真的是这样子吗？台湾是已经是一个国家，那中华民国又是什么？大家如果还有印象的话，那个318运动发展到中间有发生一个就是白狼去。立法院外面闹场的这个新闻，那大家可能那时候也有在媒体上看到有一个热心的民众，他就是想说要去戳这个白狼，他是不是到现在还有对岸的国籍的问题，他就打电话去移民署问。那大家如果还有印象的话，我记得那个移民署官员当时是有提到说。其实大陆不是外国，大陆不是外国。那像刚刚那个开场的时候，嘉佑也提到，其实这个话某种程度上就，我觉得就政府的公务人员的立场来讲，他可能并没有讲错，因为中华民国宪法是这样规定嘛。我们现在有些人，像包括我在内，我们称呼。我今天也不要再讲对岸好，就是说，跟我们隔着台湾海峡的那一个国家，我们现在都很多人都会已经习惯说，就直接就加中国，不会再用中国大陆或大陆这样的称呼。可是，如果是以这个中华民国宪法的角度来看，各位可以回去这个，我想很容易大家就可以查到它的条文。其实那一块地方，甚至包括我们常讲就是。蒙古国的这些区域，在中华民国宪法的架构底下，它是被称之为大陆地区。那我们现在比较一般称之为台风金马这个范围，是叫做中华民国自由地区。所以当时那个移民署那个官员回答说，那个大陆的那个它不算外国、啊，其实这个某种程度上是没有错的、但是没有错，可是好像又跟现实。实际我们面临到的情况是非常格格不入。
所以从这个地方，我们就发现说，其实台湾的地位是真的是有问题。那这个问题到底重不重要？平常我们不去深入的去想，可能不重要。但是当我们开始用比较高的标准在关心、在关切我们生活周遭的各种各样的公共议题的时候，慢慢就会发现到说，就是我刚刚讲的啊，因为这牵涉到认同，你连国家的定位跟地位都不清楚的时候，你要怎么去形塑一个稳固而且深入的认同？那一个地区的人民如果对他所居住生活的这片土地没有稳固而深入的认同，那这个地区的各种公共事务的经营，好，可想而知啊，它的品质不会太理想，好，或者是说经营到某个程度，一定会遭遇到很多困难的瓶颈。好，那至于说这个，我刚刚讲完，就是说大概为什么我们要来关心这个话题。那至于说这个话题，接下来它的实质的内容是什么？到底台湾的地位，它的真相是什么？那我想今天就是有请我们明誠大哥来好好的跟大家分享一下他多年来在这个领域上他深入去研究探讨的一些他的心得。那接下来我就把时间交给明誠大哥。信隆兄，信隆兄给我40分钟，实际上这个东西比较大，所以我尽量看看。那从我开始演讲到现在，观众可能不一样，今天这一场是最年轻的，女性也最多。从刚开始的时候是全部都是男的，女的也许一两个。然后，哦，好，谢谢。然后，成见很重，他们就认为说事情就是这样，然后大家要调整。好，那现在不一样，现在我感觉得到是一个急切，但是我告诉你，要慢慢来，慢慢来，慢慢听，才会听出各种善意。好，接进来，这就是大家的疑问，也是我刚开始的疑问，都是一样。最后一个就是谁能决定台湾的前途？有一个人想说他可以决定，对不对？他说13亿加2300万，有一个人说什么干你屁事？结论到最后可能跟干你屁事有点相近，但是里面有很多的内容，看一下就好。好，下来，这是我们大概战后发生的事情。为什么从19458月15开始讲起？因为之前没有，台湾没有问题，台湾很单纯，就是日本的国土，没有问题。有问题是之后，现在问题越来越多，那这中间发现这些事情，大家也不必记，就浏览过去就好，都很清楚。好，我们先交代一些基本概念才能下来。我们先讲说主权，主权其实是一个人造的概念。它也类似所有权，但是主权是属于 right 还是主权属于 power， 不太清楚。主权是 right 还是 power， 你想想看，不太清楚。但是主权有一个特色，就是说它在创立之前没有存在，不存在主权。这块地方如果没有主权，它就是没有主权，没有独立的主权，它就是没有。比方说一些荒岛，在大航海时期，你有一些荒岛，有一些地。没有被西洋的欧洲的那套国际法认为说你有主权，那你就是没有主权。所以我可能就是有一些海水手上去，然后这个是我的，插一支旗子，旗子会倒，我放一些山羊上面烙印，云城，对不对？那公羊跟母羊会有小羊，半年以后、一年以后，我再去上，又有小羊，我再继续烙印。那这个地方就是我有在经营，然后我在宣告，这叫主权，就是创立的。那除非你。疏于经营，然后被另外一个那个经营下去了，
会发生这种现象，但是总之主权一旦创立就只能移转，它不会打散。有人说主权可以打散，民进党说啊，因为他那个日本放弃了，所以主权属于全体台湾人，这就是打散，一个主权变成2300万个主，这是打散。然后呢，然后我们消失，然后再重新再集结，所以在喊台独是重新集结，有这回事吗？其实没有这回事，主权好像有我用所有权来代表一样一下。主权一旦创造之后，他会将他合法的主权是我合法的所有者，我交给他，他在合法的所有者再交给你，再交给你，由合法者交出给下一位，下一位就是合法者，是这个东西。所以怎么样呢？所以他中间有一条一用串 ，A 交给 B，B 交给 C，C 再也许再交回给 A， 然后交给 B， 交给 E， 这样有一条线，那一条主权叫做Transfer of power， 权力移转的线，那是不会断的。你在不断的那个上，在那个状态下，你拥有的那个东西是合法的。如果中间中断，有人放弃了，然后你因为你在这里，所以说是我的，不行，要他交给你才可以。所以台湾就发生这种事情哦。所以台湾的权力移转的线不见中断。那台湾权力移转的线从联合东印度公司开始，然后他交给东印王国，就是郑成功，啊，他再交给清，这中间都有什么降书啦那些东西，大家都应该历史上都知道。到最后交给日本，没有断过，那个领域有大有小，但是没有断过。你们注意到这个东西？你们注意到这个国哎，这个公司？很有趣哦，所以后面有故事，今天不讲。所以它分成好几段 ，BOC 交给国姓爷东瀛王国，国姓爷是郑克爽，再交给郑克爽，再交给清再交给日本叫做放弃，日本叫做放弃，日本没有交给中国，也没有交给中华民国，也没有交给中华民国，不要听马英九乱讲，马英九乱讲，没有。好，我想大家都在讲说台湾是不是国家？请问一下，国家的英文是什么东西？都对。哦，这个很重要的观念，这我在念一本历史的书才发觉，以前没有注意到。Nation 也是国家 ，Country 也是国家 ，State 也是国家，三个都是国家。那三个都国家在中文分不清楚，可是英文里面就非常非常清楚，它的意思是这样 ：Nation 是属于族群的意义，民族的意义。请注意哦，民族是 nation， 国家也叫 nation， 民族也叫 nation， 所以国民叫 national， 可它也是族民的意思。好 ，country 是有领土和法律的意义 ，state 是，所以我们讲说台湾是不是 nation， 答案 yes， 台湾是不是 country， 答案 yes， 台湾是一个 state， no， 不是，因为你没有 statehood。这个再稍微弄那个，就是说人民领土政权，是不是这样？你有一个，就是这个意思。这个没有变，位置没有变。好，门特韦多国家权力公约1932年还是23年，这个东西作为一个国际法人，国家必须要符合以下条件，这是英文，我改成中文。一个叫做 permanent population， 就是叫做永久的人口。第二个叫做限定固定的领域，第三个叫做政府政权，第四个叫做 capacity to enter into relations with other states， 与其他国家交往的能力，国家其他国家不是其他公司哈，其他国家交往的，可是这个其他国家，哎，台湾也有啊，这不是吗？它是代表中华民国，中华民国等一下再解释一下是什么意思。无论如何，他与其他国家交往的能力是一种叫做承认的东西。大家都承认你有与我与他有交往的能力，大家承认啊，承认率，这个能力才有。所以如果不被承认，这个能力就不被有了。即使你每年有100万人去，没有用。好，我们在刚刚讲的
刚刚讲的人民，对不对？领土的，好，我们现在讲人民。人民有这么多种，第一个叫住民，第二个叫臣民，第三个是国民、族民，我刚刚讲的在两个在一起的，第三个是公民。看一下，住民反正就住在这里叫住民，臣民呢是在帝国或者王国下面。那臣民，那国民就是这个国民跟公民有一点混在一起，就比较现代的语言。公民当然有拥有的政治权利，在日本的时代，日本帝国的时代，他把现在的国民，我们对的国民的意见的概念，他讲成臣民。所以日本并了朝鲜之后，朝鲜的人他是国民还是臣民？他是臣民。台湾人对于日本帝国来讲是臣民，而不是国民，就是说他没有投票权，他只有部分受限制的宪法权利。但是你要交税，要不要当兵呢？有去有，要不要当兵？要不要当兵？你没有投票权，你要不要当兵？日本有没有在台湾征兵？他征的是什么兵？有些台湾史的学者还没有去挖这一块。军夫啊，附属部队，挑夫啊，原住民有没有在南洋？就挑夫、煮饭这些东西，他是不是真的战斗部队？是不是真的战斗部队受过训练的？去士官学校受过训练的那种战斗部队？如果是的话，会怎样？台湾作为一个殖民地，或者是台湾相对于1949年之后的1945年之后的陈仪政府，或者是1949年的这个东西，他是一个日本国民，受了日本人的教育，然后我忽然间视你为国民，啊，或者视你为公民，我发枪给你，你的枪头会向谁？不太清楚。这不是我乱讲，这是书里面有写的，他们都有考虑到。那台湾人有没有？台湾人要征到大陆，就到中国去打仗，他会出现一个都不讲，就说啊、哦、有午后刊黑，很多钱，然后就去怎么样怎么样，然后大家就说那时候失业的情况比较严重，那就去应征。那应征的时候，哎，没事干，然后就慢慢，有一天忽然间集结把你带走。为什么不可以连站位那边都不可以给你枪？因为你有枪，你的枪口到底会向谁？他不清楚，政权不清楚，政权必须要经过训政，慢慢把你训政调教，调教成老君变成呆的，像我一样呆，像我这个年纪的人一样呆的之后，他才放心枪交给你。这是国家对于在驯化人民是这个样，驯化。如果讲到殖民的话，你会就想要驯化。好的，中华民国是不是国家？当然是国啊，中华民国还不是国吗？那就是受到了中文的毒害。如果用英文来讲就很清楚。事实上，一个国家里面的这个有分成三个层次，一个叫 state government administration 或者 regime 带有贬的味道，贬义的味道，就是说国家政府跟政权，或者叫做国家政体跟政权。那政体是什么 ？Republic 当然是一个政体的 ，Republic 叫做。Monarch 他是一个就是说国王，那2300万个国王那个叫做 Republic、那我为什么讲做 State Government of State， 国家里面有一个 Government， 对不对？这个很清楚。所以你来讲说 State， 什么叫 State？ 中国叫 State， 日本叫 State， 美国叫 State Government 的呢，中华民国叫做 government， 等一下来解释。那 administration 呢？陈水扁叫做 administration， 所以现在马英王叫做 administration。为什么说中文看不清楚，用英文就清楚了 ？Republic of China， 我特别用小字，就表示说它是一个寻常的用语。Republic of China 就是 China 的 republic， 是不是这个样子？那再翻回来就是中国的共和，不是吗？中国的共和政体。所以 ROC 是中国的共和政体，然后这是个国家吗？不是，中国才是个国家。ROC 是一个中国的政体。同样的 ，PRC 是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是 China 的中国的 People's Republic， 也就是共产的意思。所以当人家讲 ROC、PRC 都是中国政府，共军、国军都是中国军，对吗？蒙蔽啊嘛，也对也不对。如果按照偏狭的角度来看，好像对，
但是把另外一个因素加进来，这种讲法是有问题的。另外一个就是领土问题不等于政府问题，领土跟政府是两件事情。领土，比方说台湾是一个领土，澎湖是一个领土，领土。那政府，我们刚刚讲的政府是一个当局，也就是说领土跟当局不一样。当我们讲中华民国的时候，是讲这个当局；当我们讲台湾的时候，是这个，也就是说，当我们讲台湾的时候，讲的是 territory， 是讲个 nation， 是讲一个 country。当我们讲 Republic of China 的时候，是讲中国的共和政府。所以当局的时候有一个东西叫做 Chinese Taipei。Chinese Taipei 不是台湾的，台湾是一个领土。Chinese Taipei 讲的是一个政府，是一个当局。你讲成中华台北听无啦，我 Chinese Taipei 也听不懂。后来把 Chinese Taipei 改成中文，就豁然开朗，真讨厌。不好像有英文的，可以互相看到。叫做 Chinese， 如果把它改，不要用中国的，而改成中国人，就忽然间清楚了。中国人台北就是中国人在台北，那中国人在台北干嘛取暖啊？中国人在台北有一个政府，有一个政权在台，叫做中国人的台北政权。如果这个台北不是中国的，或者是不是中国人还疑问的时候，这个叫做流亡，因为你跑到海外了，他要跑到一个不是属于你的地方的地，然后每天朝思梦想的是原来的那个地方，这叫流亡，这叫流亡。所以当 Chinese Taipei 的时候，它有一个指向性，指向说我是糟了呀，不是吗？ Chinese Taipei 这种东西，等一下继续看下去就会知道。那另外一个在台湾关系法里面有创出一个名字叫 Taiwan Administration Authority， 台湾治理当局，这是一个事实的陈述，它没有指向性，它就在这里。它没有指向性，所以一个事实的真实。然后我们讲说，这个流亡政府跟残存国家有什么不一样？我们淡江大学有一位国际法的老师教授，他是非常紧张，非常紧张台湾变成中国的，因为你如果讲了错误的宣称宣言或者是怎样，台湾变成中国的。我的想法跟他不太一样，不过我尊敬他的焦虑性，他爱台湾的焦虑性。流亡政府是 government in exile， 他是跑到外国去的，因为入侵或什么原因跑到友好国家来运动，然后声称收复国土的，这个东西叫做流亡政府。过去的流亡政府在二次大战的时候，比利时、波兰、南斯拉夫都有流亡政府在伦敦的。最有名的可能是自由法兰西 ，Free French， 应该是叫做自由法国人，自由法国人嘛，就是戴高乐的那个。好了，你想到自由法兰西或者叫自由法国的时候，你会想到自由中国。啊，为什么叫自己自由中国呢？那时候事情还蛮清楚，现在越来越不清楚。还有一种叫做自由越南，在1972年之后，72年之后，在美国有一个叫自由越南的这个。这种叫自由什么的，自由什么都是糟糕的，因为自己不自由，所以说自由。那残存国家是什么？我们刚刚讲说，他是到海外去，或者是到友好国家，或者是到一个，反正就到海外去。哦，刚才讲的台湾政府还有一个德兰沙拉，他是跑到印度去了，在接受印度保护。我的部落格里面有讲到德兰沙拉，去研究一下才知道他是 passport 的。那残存国家呢 ？Wrong state， 残存国家是在国内，那一直说，这一块小小的地方，对于相对于主张的这个大的地方，那个叫做残存国家，它的关键是在于同一国内，所以这到的是仅剩的部分。所以1918年的广州政府相对于比较大的这个北京政府，那个叫做残存国家，可以这样讲，那不是，因为广州军政府从来没有得过这个承认。重庆政府比较像，也要补充的。那金马呢？对对，金马呢？
台湾有问题，那金马呢？金马相对于中华民国是不是一个参政国家？好，它的观念是这个，关键是这个东西。你如果是真的合法的里面流窜，这个叫参政国家，说得通。你跑到外面去，黑就在招了啊。好了，有很多人说，哎，那我们国民主权的，所以我们是打完自1996年总统选举了之后，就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嘿，再把国际法跟国宪法学混在一起了。当我们讲国家主权的时候，是以国家为做一个单位，在国际场合上在讲的这个东西，作为一个国家的条件，这个叫 statehood 的这个东西是国家主权，而国民主权是在宪法学讲的，是在国内的政体的运作有关系，运作的方式有关系，那叫国民主权。有一种东西叫做君主主权，大家只听到popular sovereignty 都忘记了，还有一个君主主权。君主主权就主权在君主手上，他中间当然还有一个立宪君主啊，就是说啊，那我可能太那个，我跟国民也一半，就英国就有点这个样子，也一半。那大清帝国显然是绝对王权，那日本在明治维新之前当然都不讲。那明治维新之后呢，他其实有立宪，可是他的立宪的那个，国民的权力是很少，他是几个藩加一个天皇。好，所以大家一定要知道，国家主权不是国民主权，国民主权开放了之后，变成说大家完全民主化的时候，不会使得国家拥有主权的，不会，那是另外一套，另外一个舞台在演的戏。独立跟建国也常常，你当你建国啦，独立是不是建国？它是两个概念。独立是从一个，独立讲的是一个帝国，或者是一个联邦里面脱离出来的。那原来的成员单位它具有国格，帝国里面有很多王国，或者是很多国，这叫帝国，就是好像有一个袋子里面装了塞了很多球，每一颗球抓出来都是一球，然后这里面是一个10颗球，抓到里面是一颗球，哎，我有一颗球要出来了，出来就出来了，因为你原来就是，所以进去只是暂时交出来给这个大的布袋而已，你原来是有球的地位，这个叫做独立，它不需要再特别说建国，可是有一颗它不是球，它只是三角形，它是那个叫什么东西，魔术方法，他说我也是球，不是，你细改也不是球，所以你出来以后还不断磨一磨才能变成球，所以魔术方法在里面混久了说我出来我也是球，不是的，你还重新经过国家承认的过程，所以台湾是该建国还是该独立？大家去想一想。有些东西独立就可以了，有些东西还要建国。那为什么讲这个？我刚刚讲就是说，我又拿一个大布袋来形容，或者小口袋来形容，里面装很多。你注意看门特维多，刚刚的门特维多国家权力公约的第二条里面叫做，一个联邦国家构成了一个国际法下的一个法人，也就是说那一堆球本来就。美国的50个州是叫做 state， 是50个邦哦，是50个国，所以联邦国是一个一堆国的一个集合，帝国也是一样，所以50个国进去一个大部队叫 United States，United 的 U 本来是小写的，后来改变大写，哦，这是在联邦论之后的事情，所以他是肚子里面很多东西。然后被一个布袋 hold 住，然后它可以出来，这是联邦国家。所以我在讲这个，就是说独立跟建国是两件事情，虽然它看起来很近。还有叫做承认，我们刚刚讲就是说，那人民、领土、政权最后一个承认，我们讲的承认有一种叫做明示的承认跟暗示的承认。明示的承认就是说，从今天开始，你就是我的。我的朋友，对不对？啊，这叫做明示的承认。有一种叫做偷偷的牵你的手，这叫暗示的承认。
那民事的承认就是说用书面来讲，比方说我跟你签条约，这也是承认的。所以在1800多少年的时候，那个黑船嘛，先从 Okinawa 上去，然后上去到日本上去，他到 Okinawa 时就跟 Okinawa 琉球王国的王在那边签条约了。也就是说，美国当时就承认 Okinawa 是一个国家的，然后到日本，所以签条约很重要。签条约表示我的地位跟你相当。如果你是个国家找我签的时候，我是个国家，是这个意思。但是有一种叫做暗示承认，就是说也差不多的，按大家的规划啊，所有人都是国家的成员，在开会的时候啊，不立马来就这一的，虽然我也不一定是做有靠背的，但是有人做靠背，你做到这种圆的啊，这个白色的这个板凳马马虎虎了，你算进来了，就这样暗示承认。所以当陈水扁当选总统之后，国民党在做一件事情，可能大家都忘记，他在阻止美国发核弹。如果美国发了核弹，他怎么干不了？大概阻止了7天，我不晓得是第一次还是第二次，在2004、2002年，一直努力做这个事情，结果就发核弹，发核弹一直干不了，因为核弹就。这里的暗示承认你陈水扁是一个合法的这个当局。然后假设承认有两种，一个就是国家承认，以及一个叫做政府承认。假设我承认巴勒斯坦这个新的国家，假设他建国，我承认他啊。最近有一个叫 Kosovo， 有没有？去年还是什么？有没有？如果承认了，他就是一个新的国家。那你对于国家承认的时候，你会顺便做了政府承认。可是承认了一个政府，不见得承认一个国家。国家承认会使国家的数目加一。可是政府刚刚讲的 state 是在government 是在 state 下面，所以当 government 的变动而在做了一个承认的时候，就好像董事长换了，公司不会增加一样。我承认你这个董事长，承认你这个董事会。不会使公司数目增加，啊，但是你承认它的时候，它就具有合法性，好，所以承认有分国家承认跟政府承认，这一点要分清楚。现在再讲一下军事占领的这个东西，军事占领、军事统治。有人讲说没有军事占领这件事情啊，这个就不用讨论，本来就有，好不好？就不要再讨论这个环节。你出去外面打仗，进入敌方的领土，然后你受降了之后，你拍拍屁股走人，那，啊，你为什么要打仗？对不对？进去了，然后我不把你劫掠一下，讲很难听的，我不把你劫掠一下，还弥补我的损失，然后我就走了，我对敌人宽大为怀，我就逮捕了，我还垫了很多预算，我还要还呢，是不是这个样子？所以说没有占领的，没有占领这种话，那是不知道怎么讲的，下床不可预估。所以，但是国际法上把占领这件事情做了一个法律上的厘清，占领是一个确切的，是一个法律的概念，它是一个第一个，它是合法的来源，是第一个是战败国的降书的授权呢，我投降了，我输了，我请你任凭你处置，这是无条件投降的。那有些有条件的，除了不能够这个，我手机我还要知道其他的人可以动，或者是说这个你不可以打我，其他人你财产都可以拿，像这种这是有条件投降，啊无条件投降，青菜你不要那要杀要打随便你，这是无条件投降。好，所以有一个降书的授权，另外一个暂时国际法，因为。19世纪的战争太多了，所以他们从那战争里面就抓出一套理论出来。另外一个就是说，战胜国宪法中的战争权利，就刚刚讲的，我派兵出去打仗，或者是敌人来侵略我抵抗，我打赢了之后，然后大家没事，大家签完就没事了，没有这件事情啦。打仗很花钱的啦，你花了很多钱，我也花了很多钱，大家到最后一笑泯恩仇。
如果这么单纯的话，难怪会被殖民。那么我们讲说蒋介石对台统治的本质是什么？等一下再讲说他怎么来的。第一个，他来接收，顺便就占领。他接收之后，他被逼走人吗？没有。然后他继续留下来，这个叫做占领。他靠着枪杆子 来留下来。我以蒋介石做例子，而讲的是一个通例。我讲的是一个通例。美军打进伊拉克，不就是这样子的吗？他什么时候走？还没走哎、欸。还没走哎、欸，到最后转成顾问继续留，阿富汗也还没走完，对不对？还没走完呢、欸。阿富汗先嘛，对不对？2001年911是2001年11月多开始打的嘛，好像是这样，对不对？那现在2014了嘛，对不对？大概4、5年了嘛，还在。那是一个那。多国的战争，二次世界大战多国的战争，请问结束了没有？我们用规模来类推就知道。那占领会有一个当局，这个叫做 military government。government 除了是政府之外，它也是统治的 govern 的名词。所以 government 翻译成军事政府，也可以，但是翻译成军事统治比较好。但是知道说我进入敌方的领土里面到底谁是好蛋谁是坏蛋，就是说对我而言谁是好蛋谁是坏蛋，谁是会丢个炸弹在那边爆破一下，不知道，所以我很紧张，所以我必须要实施很严厉的管制宵禁等等的，等于不能乱动，你不要财产不能偷卖等等的，我要控制，我要先摸索。在这个情况之下，他会拥有行政立法司法的三权在总督手上，当然，他有一些帮忙的人，而且不仅仅是军政而已，就是说，有士兵出来巡逻，水沟不通了，找谁呢？还是找你负责啊？要不然淹水怎么办？对不对？电没有了，赶快修。这种东西叫做 civil affairs， 叫做民事，民间的事情，不是军方的事情，是民间的事情。所以，除了军政之外，他背后还会实际上跟人民接触的，会有一个叫做民政的这个东西，就是户政啊、财政啊。啊，还有什么经济，啊，还有对外，什么贸易，啊，可能还有邮局的这种，对不对？还有教育的，学校还继续开啊，半年之后还学校还继续开啊，像这种，这叫民政，这还是军政府要负责。总之是独裁大权，所以遇到了军事占领的时候，你就想象说就是独裁。是一个脏话，可是它就是一个社会科学上的一个事实描述。请问他当时有没有这些东西？有啊，很像哦，很像哦。我们讲说蒋介石的权力哪里来？刚刚讲就是说日本降书的授权，然后国际法的惯例、战时国际法的惯例，以及本国宪法的战争权力的后续，对不对？那么蒋介石权力哪里来？我从头讲起，等一下再从头尾巴再看。第一个，麦克阿瑟，杜鲁门有指派权力给麦克阿瑟，8月12号还没投降啊，他们听到消息就好，就是指派麦克阿瑟为盟邦统帅受降令，这个对不对？也就是说，天皇和日本政府统治国家的权力应听从麾下。好大，他比天皇还大。他比天皇还大，你看这个独裁的权力多大。但是中间有一个叫美中运输的协议，换言之，二次大战是一个打群架，你那边一群人，我这边一群人，然后我就一哄而上，他也一哄而上，那个是苏拉街头的苏拉，一哄而上，那街头的苏拉，里面有一些像那种比较有脑筋的，念过留学的那种，他就讲说，那就是你三个人先藏在这里，然后你这样就要调度，可是你怎么调度国家的军队呢？谁来调度 ？A 国来调度 B 国国家军队嘛 ？B 国来调度 C 国的嘛？他有一套 mechanism 在处理这个事情。总之啊，他需要协议，对不对？政治先协议过去后交给军事，然后打仗才能说，打出左拳，出右拳，踢右脚，这样才。
才能够，要不然都乱打了，乱打又会是我军、友军会互相射击，这个会很糟糕。总之，杜鲁门拥有这个权利是中美英苏授权给杜鲁门，就是说盟军，也就是 United Nations 授权给杜鲁门作为一个最大的头，太平洋战争最大的头，然后由他来指派麦克阿瑟来管天皇，好不好？这句话不是乱讲的，我们通常哈、哦，这个很讨厌，这些人很会骗人。降书可能有人看过，就是，冈村宁次，二次大战在中国占据的时候，冈村宁次他说、交给那个何应钦的那个话，他交给何应钦就是这个东西，前面那个从大概从玻璃那里一直过来那个都不重要。写到这里的时候，叫做日本驻中国特派什么远征军还是什么东西的冈村宁次，中华民国九年几月几日没了，我看看再下一张纸，翻过来，很讨厌，翻过来就这样，他是代表中华民国美利坚联合国苏联合王国 United Kingdom 就是英国苏维埃，并为日本做在其他的利益。来接受北洋书，所以虽然是在南京受降，可是他是一个代表受降者，为了其他的利益来代表受降，绝对不是乱讲。可是他放在第二页，下一页，所以照相，就都不方便你看，你就不知道了。这一页才是重点。所以当我们出去打群架的时候，打完了之后，就是那老大要开会来怎么刮这个蛋糕嘛？那蛋糕，那你先守一下这里，守一下，我们决定好了才来说怎么刮，是不是这样子？国家也是一样的，所以在决定之前的那个的叫做、那你先顾一下，叫做占领。所以占领只是一个暂时的东西，他最后要老大开会决定了之后，好，这一块这样。是这样子的，所以台湾就处在那个中间，一直下来没有变动。这里有一个有趣的东西，叫做中国战区最高统帅。中国战区是不是中国人？还包括缅甸，中国战区包括到缅甸去。孙立人不是叫做远征军吗？不是打到缅甸去吗？那个就是中国战区的。所以中国战区也叫 ABC 嘛 ，A 是什么东西 ？B 是 Burma，C 是 China，A 是什么东西？忘记。好了，中华民国是不是中国的？哦，这是疑问嘛，没有答案。那苏联是不是俄罗斯？因为没有苏联呢，现在没有苏联呢，是不是俄罗斯呢？有趣吧？苏联那么大，俄罗斯还是很大，还有三分之二，还是很大。对，先告诉各位答案：苏联的权力全部是俄罗斯继承。他做了两个那个，第一个是在联，就是说国际的继承；第二个是在前苏联的所有成员的同意。所以那条权力移转的线没有断过，我们注意到在苏联的历史上。苏联可不可以代表俄罗斯？他们有做法律安排。前苏联的所有人说：“是，俄罗斯老大哥，你苏联就让你去了。”所以他可以坐在联合国的位置上。然后联合国的位置上，他拿出来说：“前苏联说都说我是。”那大家安理会或者是说大家说点头称是，这叫承认嘛？不是吗？刚刚讲承认嘛，一个国内的有这个安排。所以苏联虽然凶悍。他自己的事情还是做得蛮细致的，虽然抢了什么北方斯达达、南沙哈林、库页岛。好啦，其实我们刚才讲，蒋介石的权力是这样下来的。UN 就是 United Nations， 也那时候就是盟军授权美国总统在授权给麦帅作为 the Supreme Commander of Allied Power。然后
后再他给蒋介石元帅，蒋介石元帅再给中国战区就是何应钦啊，何应钦再给陈仪啊，陈仪他是台湾警备总司令 plus 台湾行政长官，所以他是军加民啊，军政加民政，他实行占领的独裁权。这个图大致上有个理解就好，这个是西部的时间点跟他的命令。这个看得很讨厌，就看这张就简单了，就他给他，最后在1950年3月1日，蒋介石复行逝世再抢回来，这叫复委托了，一层两层三层四层五层的复委托，复委托就有意思了，我东西委托给你，哎，这个麻烦一下，六长，你去帮我做一下事情。受委托的人会怎么样？要忠于委托者所授权的那个范围，那委托人就哎，你拜托你了啊，我就睡觉，不行，他要派个小弟，哎，跟去看一下。如果他需要用钱，就花帮他代垫计程车费，像这样。一方面是帮忙，另外一方面是 keep an eye on 六场，要监督。那要去做，他就需要有一个组织嘛，所以要去占领这个东西，会有占领的政府一个组织。那中间有一个代表人，麦克阿瑟是代表人，美国总统是代表人，这些都是代表人，他背后是一个组织，所以要组织有代表人，还要什么？还有一套章法，乱来不行哎，好像他全部都抓起来枪毙，这个乱来不行，偶尔可以的，就是在战斗的时候，你偷鸡摸狗多杀两个。平民多杀两个，那个很难的。可是当你战事平静下来了，你要遇到了一些民的事情、民政的事情，你要有一套章法。那么去办事的人要有章法，我告诉你要做这样章法。那么根据的小弟也要有一套章法，就是说你要怎么监督，他有一个监督章法，这个很重要的观念。那一层一层都要，你该有的我一层一层都要有，这个等一下我们就想到，这个跟台湾关系法有关。苏念统这个很讨厌，苏念统哦，没有占领的那个真的是烦死。那明明有占领计划，越南占领计划，中国军队及占领北纬16度以北的越南军队有占领啊，中国军队占领有啊，这个不拿出来，真的都不相信。那你看这个中国战区台湾省警备总司令部，警备总司令部是军政府，是台湾接收的军政府，到最后变成专门抓人的。然后还有这张，刚刚讲的是赔偿，就是说你出去了，然后大家拍拍屁股走了，我不管你劫掠一下，实在是我那笔账没有办法消啊，这种东西。那有没有劫掠呢？那个所谓以德报怨那个人。行政院秘书长秘书处秘书长是蒋孟麟，会部对不对？1946年元月30号，这是什么东西？这是哪个地方？啊，这应该是越南。所有公司资产，啊，日本政府及人民也会被劫掠了。所有公司资产呢，决定尽数运回哪里？运回越南？不是，运回中国，对不对？有抢的这些事情。所以你这样子的话，就理解说，二次大战中战了之后，国民党那个在台湾的搬了很多东西回中国，那是这种东西啊。为什么美国没有叫呢？因为那是劫掠，那个时候常常争议的地域，有这种东西嘛？赔偿嘛？有这种东西嘛？这中战里面全部在讲。全部在讲占领的事情，这本书这么厚。好了，我们来讲台湾问题解时间点。哎呦，台湾地位原来很单纯，刚刚讲过了，对不对？原来是海外领土，然后因为合约未指定，老大没讲好啊，所以就这条地位未定嘛。今天那个昨天国台办讲那个，你也是等于在讲台湾未定嘛，因为他讲说台湾全球要决定的话，那就是台湾全球，那就台湾地位未定啊。你定你还是讲什么？
已定现在不是你的，那就不是你的了。所以你说已定，然后又说你要决定的话，逻辑自相矛盾。所以，那地位未定就是地位未定了，它就是未定了。那个法律状态就持续了，除非经过另外一个法律状态来重写，那个法律状态就继续了。所以，一方面中国说台湾地位未定是不对的，台湾一方面说你要决定的时候要13亿人也要加进来，轰轰他就好。那但是即使地位未定，我们讲的是那个政治层次有没有？政治的层次，那你还是有领土人民还有领土还有人民啊。所以我们有什么？我们拥有人权跟即使未定。我台湾不是国家，我也是某种地位的，我上面还有人呢，人有很基本的人权。可是我们如果不能够参加很多很多的国际组织的话，我们没有这个人权，这个是不合的。所以我们刚刚讲的主张，这里的主张呢，我主张，按住，我主张。他可以主张啊，他到哪里去？这次回来吗？对不对？台湾即使不是国家，他也有非还不次于国家的一堆东西，他可以主张啊。可是我们常常就是以为说，只有国家的人才可以主，只有国家才可以主张，不是？那香港怎么办？对不对？香港也可以主张很多很多的权利，我们不是讲说最近那个法律出了，所以我们如果台湾不是一个国家，就现状而言不是一个国家，那么我们是一个次于国家的一个实体的时候，我们就那个实体，我们要主张，要不然你非一即零，这太糟糕了。我是0.8，我就要足了这个0.8的权利，0.85多要0.05。好，蒋介石，我们这样讲就是说，1945年台湾其实很简单，受到干扰是1949年，1949年中华民国灭亡，在中国大陆已经灭亡，它到底在哪里？蒋介石下台了，总统权力交给李宗仁了，这没问题。然后这个南京被攻破了，首都被攻破了，然后呢，就叫做分批疏散，分地办公，跑来跑去。对吧？不要笑我，我跟朋友讲，朋友不同意。我说这个绕跑，他们很有经验。绕跑不容易，绕跑你怎么发薪水啊？连公务员都开始抢劫了，你怎么发薪水？绕跑很不容易，绕跑真不容易。但是，中华民国外交部先跑到广州，有没有？先跑到广东，有没有？其实他有跑上海，跑什么，然后搬到火车上啊，一定要跑，有这种东西。但是他跑到广州，他叫各国的大使跟到广东来，广州来，不去，可能有一两国去的，其他不去，美国就是不去。你不去的意思是什么？刚刚讲行为，我行为不跟你到那里，我不太承认你的，政府承认，有没有？行为暗示承认以及政府承认。我不跟你去，就是我就在观望，因为共军已经来了，一直这样子，我觉得说他已经会变成一个实质的一个政府，我等着要承认。英国跑第一，对不对？英国跑第一就承认他了。那美国不去啊，这就是美国当时，那个时候是大使叫什么名字？司徒雷登，没有去。后来美国大使是怎样？经香港回美国，也没有到台北来。到台北是一个从香港跑过来的一个叫做总领事的样子，然后身为代办，然后等慢慢。美国大使馆1949年之后，美国大使馆在台湾重新升起来开店，他是另起炉灶，他不是南京那个迁过来，不是南京那个跑到香港之后直接回美国，李宗仁也是直接去美国，总统去美国。大使也回国，台湾这边从
然后呢？所以这个 ROC 跟那个 ROC 很可疑的，中间画等号画不下去了，就我而言画不下去，可他又是怎么办呢？中间有曲折的。那蒋总台有来台湾嘛，对不对？可是不要忘记了，蒋介石他是合法的军事占领的受委托人，不是他来台湾有没有问题？台湾地位决定有没有？在1949年还没有嘛，因为旧金山合约是在1951年才签的，所以他来这里根本没问题，他可以合法来。就是说，有人说他来这里是不合法的，不要这样讲，他人家合法就要讲合法嘛，因为你讲这些东西，你说你自己送的话。到最后要去见公婆了，跟公婆就是在国际场合嘛。你坐国际场合一上去，就是说，哎、欸，这个蒋介石不合法，我好笑了，他要走就让你下去了。可是当你讲的，就是救了那个逻辑，救了那个法律，叫一针见血下去的时候，我是0.8，我为什么没有0.8的权利？对不对？以前说我是一，之后等下说，哎、欸，不是一，所以根本就是零。可是你如果确定你是0.8，我说我要0.8，你现在为什么给我0.3？我少了0.5就补来，大家就会你面面相觑，然后就对你推我，我推你，就会发生这种现象。对不起，我用这种来那个，所以这就是我讲的，中华民国是不是在1949年就灭亡？这个政府灭亡，国家没有灭亡，这个政府是不是灭亡？又如何在那个时候是日本的国土，不是吗？1945年中战的那一刹那是日本的国土，等待老大决定开会决定说那台湾怎么办的那个空档，那空档一直到现在，至少在那个空档，但那个空档是明明白白是日本国土，你到日本国土来，然后又说我要反攻复国，刚才讲什么？这就是流亡，还说不是。对不对？也就是这样，所以说他有这两个，本来很单纯的，都会很清楚，结果搞来搞去，搞混大家的概念的是1949年的那个流亡，那他很会化妆，哎，当然也有外部势力的帮忙。这一样的东西。ROC 既然灭亡了，如何在台湾呢？ROC 中华民国在台湾如何在台湾？好，刚刚讲就是说，李宗仁已经去美国了，他什么时候权力？你已经权力移转给李宗仁，蒋介石权力移转给李宗仁，那李宗仁照外宾搞起来，然后你蒋介石复行事实，你那条线断掉了，不是吗？哦，就是这个是大家一个生活法律概念，你不管你遇到争议也好，生活上的争议也好。你要去抓那个合法性、正统性或合法性，那条线你就千万不要忘记去抓那条线出来。抓了以后，一切事情都看得清清楚楚。抓不到你就跟着大家弄酱油，人家讲三，你就讲四，人家乱七八糟，结果是 A、B、C， 根本不是在讲数字。有没有李宗仁有没有将总统职权移转回蒋介石？没有看过。那么有看过的话，那就为什么1950年还要？催促李宗仁要回国，对不对？钱还没有给你，他还在他身上。1950年还在李宗仁身上，你也承认这样承认。结果你1950年3月1号，你复行逝世，这叫扣。然后1952年还要弹劾他，结果到1952年都还没有，监察院都还没有回来。可是那个时候蒋介石已经做了几年，3年了，不是吗？所以他的非。如果不把那个占领的那面向加进来，你说这个逃就在乱做，对不对？那为什么国际上会承认他呢？必然有一些道理，然后还要弹劾他，到50年都还不是。可是就真的就不要忘记说，他一直都是这个东西，他一直都是这个东西，总部。在 FRUS 就是 Foreign Relations。of the United States， 这是美国外交文件，国务院的出的，网络上都可以找到，这个里面很好的，哎、欸，这本书就是了，哎、欸，掉下去了，这本书就是啊，就是 Flash 里面打的广告，这本书就是福尔摩沙，这本书就是档案，很
很稀罕的，在1949年有一版，有一本，有一个佛摩萨的专章，其他时间都没有佛摩萨，就1949年那个有一个，有没有？刚刚讲就是说，我跟你签条约的时候，我把你视为跟我对等的东西，所以签条约有一个叫做明示承认，明示明法 express。好了，1952年台北合约嘛，旧金山合约，所谓的中国有没有去参加？显然没有，不管是 ROC 或 PRC 都没有去参加。可是他外挂了一个台北合约，日本跟 ROC 签，表示日本跟中国有处理了结束战争的这件事情。所以中国说我没有参加，所以我不承认，还派谁哦？你要说蒋介石来参加。那个时候蒋介石还是合法的安理会的席次的资格，不是吗？因为日本跟台北跟 ROC 签的台北合约，所以日本承认 ROC 蒋家的 ROC。 因为1954年共同防御条约，所以美国也承认，而每次承认了，那你就叫做中华民国在台湾嘛。可是这个台湾是重新另起炉灶的，跟那个是没有关系的，因为那个血脉没有连出来，那一条权力移转的线没有出来，它是切断，它重新培育的，这水根，水根 ROC。 它有一个背景的，为什么这样做？因为有冷战，因为蒋有很多的军力在这里，它很好用。那蒋也需要说，那我这里没有名分，那你啊妾也好，对不对？不要当后当福晋，对不对？贵妃贵人。别讲，只要让我住在宫里就好了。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你培养了蒋介石的话，让他去骚扰这个东西。哎，我们知道，嘿，你国共，美国就可以这样，他的确就是这样子啊。那个 YouTube 在那边飞来飞去的，他是透过 CIA， 然后请这个蒋介石的飞行员在那边飞的。飞机打下来是，不知道啊，上面没有标记的。对不对？那你们哎，这个是黄皮肤的，这个不是美国人，就这样的。那黑蝙蝠中队也是一样的。可是这个回收的水根的 ROC， 他又完蛋了，再灭亡。他灭亡一次是在1949，他在灭亡，不过这次灭亡那个弥留期比较长。1971年他弥留死亡一次，对不对 ？Coma， 从多少？从五，对不对？空嘛，然后这个日中建交，对不对？就已经政府承认了，刚刚有讲政府承认了，然后 PRC 你是合法政府，然后那个讲台的就另外再讲，79年美中有没有？刚刚讲美日美有没有？所以到1979年开始，蒋介石的那个就只好变成奴婢了。对不对？刚刚讲说，这个福晋什么都要，变卑了。我们讲说 ，ROC 宪法在不在？在也不在。在是好像明明在呢，啊不在，你看这个道理呢？因为这个是叫做中国宪法，对不对 ？ROC 叫做中国的共和嘛，那他的宪法叫做中国宪法，对不对？不喜欢也要这样讲，对呀、啊，因为逻辑是这样的。我刚开始在做这个东西，我实在是很那个，然后怎么办？我后来我决定，我跟着事实走了，因为你最后一定要上那个舞台，你要讲事实的话才有力量。你讲焦伟说他你未成年，中国宪法在1942年12月25号制定，第一步。可是呢，1954年9月2号，这个中国又写了另外一部宪法，叫做五四宪法，这个叫做。我们叫做中共的宪法，第一步什么意思？是中华人民已经重定的宪法，已经把你废弃了，制宪的主体已经把前一部宪法废弃掉，国家是连续的，政府是换的，已经把你废弃掉，人民也是连续的。结果他自己又做第二步、第三步、第四步，然后后来第四步又做修一、修二、修三、修四。我为什么把这个八二宪法弄起来？一国两制就在八二宪法先出来。之前没有一国两制的概念，这个时候已经开始了
准备开始中英谈判，或者已经开始了，就已经在做准备。人家已经做了四部宪法，你这个僵尸怎么可能还在呢？僵尸宪法。所以我们看到的 ROC 是这样，其实我应该把这个图哈，这样子有点拐一个弯，表示1949年，我们拐一下比较好。不过，那当时没想到，刚刚才想到，我们看到的宪法是这样，这个马英文不是讲说，我们这个从1911年一直到现在，从来没有断过吗？你讲没断，才有好戏在里面，因为你讲没断。事实上的故事是这样，对不对？1949年，另起炉灶，刚刚不是讲了另起炉灶？啊，你还那些，等一下还有好戏，你怎么办？1952年，然后1900这个叫做政府承认，透过条约政府承认，啊，所以它颜色就比较深，在这个地方叫泥流啊、中英村啊，不管叫水坑，结果这变成水坑了，水坑台湾，水坑 ROC， 可是你又就颜色又变淡了，本来是这种很 pure 的这个靛蓝色，结果变成不晓得怎么办。魂飞魄散，然后又有一点回来一点的血色，然后又到最后变成从这个1981年开始变成中国人台北政权，然后2002年变成台湾金马，奇怪，这个我还搞不太清楚，中华台北什么时候怎么样变成台湾金马？这里面有故事，我搞不太清楚，因为台湾跟金马不一样啊，刚金马讲说叫做残存国家不是吗？那台澎是占领地吗？这两个加号怎么画得下去？我不太清楚。de facto， 啊，事实上，刚刚讲的是这样，对不对？啊，事实上他的故事是这么精彩，可是还有更精彩。一个是领土，一个是政权，有没有？一直不断的有这个椭圆形的，一直不断的有椭圆形的这个东西出来，就提醒说脑筋，我们是在讲领土呢，我们在讲政权呢。如果是在讲领土的 issue 的时候，就是讲领土，不要牵扯到政权，或者是你不要乱搞，他们两个是密切相关的。我想说他完全无关，这是不对，我不对，他密切相关，可是你脑筋要非常清楚，要跟黄国昌一样清楚。对不对？他是 ROC 的时候，这个时候是台湾这个领土是日本领土，这个领土的 issue 是从1945年的开始战败之后，他就变成占领地，代表盟国的利益来做这个事情，所以他是盟国的占领地，只是委托蒋介石，对不对？然后你用这个东西，他改变了没有？没有决定啊。SFP 就是旧金山合约啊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其实正确的讲法是。对峙合约 ，Peace Treaty with Japan， 好，那这个是子约嘛，或者是外挂城市，好，这样，有没有决定？没有决定啊，所以没有决定就怎样？假设状态继续，不是吗？你如果有权者没有决定的话，你说把它变成那个东西，那是讲的人不对，因为没有变，所以他那个就继续。那1979年就出现 TIA 台湾 Relations Act， 就是台湾关系法，就在美国断交的这个时候出现的这个，台湾有没有讲到这个也没有变，一直都没有变，所以这个告诉大家说领土的问题跟政权的问题是两件事情，台湾地位的问题跟中国代表权的问题是两件事情，不要混在一起，不要混成这样子啦，混成这样真的是。你阿公叫因阿公骗，你爸叫因爸骗，你给因骗，啊，你囝给因囝骗，你孙给因孙骗，那你自己就是神猪不是吗？给我讲，不能，我没有讲。为什么说他是外挂？他是放弃，他是放弃哦，就记得这个马英文他讲说，这个台北合约就是说，你跟我签合约对不对？然后你说你放弃。啊，所以东西就是我的，听起来是合理的，对不对？我们两个人在这边分赃或不管怎么样，说、哦、我不要，你不要这里还有其他人吗？没有，没有就是我，
他的逻辑是这样。可是逻辑哦，他英文应该还可以的人哦，原文叫做 has renounced， 前面还没放弃。这1951年9月8号，这是1952年4月28号，半年前放弃。所以当他日本跟 ROC 奖牌 ROC 水跟 ROC 在签约的时候，讲说啊，你不要放弃我过啊！啊，日本说啊，我已经放弃给啊，我怎么给你呢？没有的东西我怎么给你呢？我已经权利没有，我怎么给你呢？所以只好用这个叫业已放弃。你有没有看到这几个字？啊，糟糕！这几个字，这几个字都一模一样。然后这个再宣示一次说，说啊，我进京这么某年某月某日在哪个地方做了什么事情，根据那个我再跟你讲一次。这样子而已啊。如果马英九说台湾根据这个属于中华民国的时候，那很抱歉，台湾根据这个属于47个国家，哪一个比较幸福我也不知道。但是我们不要太急切，因为马上就逻辑还没搞清楚，马上就说哎好或不好，哎我答案在哪里，或者是要急切的去行动，这个不好，这个不好。尽量看清楚，特别是尽量看清楚了啊，好不好？可是他们又讲主权哦，很有趣哦，一切权利权利民意要求。他为什么不讲主权呢？因为《马关条约》明明白白割让的是 full sovereignty， 完整的主权。英文是这样子啊，中国人说上开地方的治权什么 ，full sovereignty。可是，在旧金山合约是这个东西，而不是主权。哎，这个中间有什么差别？我们剩下一点什么东西？有没有？香港白皮书对香港说：“你们没有剩余权利。”有没有讲到这句话？这句话很有学问，里面有很好的事情。ROC 的宪法认同，我们讲说他已经死掉了，被那个，可他为什么还在？在。所以我们刚才讲说，占领天一定要有一个人嘛，要有一个机构嘛，对不对？要不然鬼来做这个事情，对不对？一定要有这个。但是你要做这个事，还是要有一个章法。这个章法叫做基本法。讲到基本法，最有名的基本法是什么？是西德 Grundgesetz 基本法。后来叫做德国宪法，基本法没变的，他就直接搬过来。这个也有鬼，中间有故事。为什么你不能同一制宪？为什么基本法换个名称就继续用？这很有趣。总之，占领区要有一套法律，也有公权部。怎么样？我们讲说，它是一个军事独裁，独裁拥有三权，对不对？司法权其实没有了，那叫自议会，对不对？自议会有念台湾史的，你就想到自议会，台湾总督是不是有自议会啊？有没有？有没有自议会这个东西？台湾总督那个时候也是这种东西。台湾日本对台湾的统治，当刚开始是这种东西，所以它会出现63法，会出现311法，这种东西就是这种东西。如果你不从这种东西去看的时候，看不出所以来。因为台湾那个时候相对于日本来讲，你不是完全的公民，你不是完全，你在讲汉字的，你怎么是？我们讲天皇怎么样？你在讲说。控制公，这种国民你不能把它霸大为100%的国民，但是你也不是他不是人，不是零与一之间，所以他是一个 50%，50-50， 啊，剩下50%我来教你，啊，这个过界呢，我要对你严格管教啊，对不对？对不对？你不好，我就教鞭就打下去了，这就是三六三法311，这个是在所有的军事占领都会发生的事情。好了，请注意这个图的基本样态。中华民国宪法，我一直到30年之后才经过陈仲谋的一个手势，某个演讲一个手势才知道。我们讲说三权分立的宪法，它是三权嘛，行政、立法、司法。总统是行政权哦，大家记住，在三权分立里面，总统是行政权，总统是行政权，它是一个水平的，没有谁比较大，没有谁比较小，这个才能够 check and balance。但是中华民国的宪法是伪装的权力分立，
总统有没有最近前一阵子不是有在王金平的事件，不是有在叫做开运气会议吗？王金平要林北伟耶，这不是运气会议的事情，三一八的事情，他不去，为什么？他一去的时候，他就在上面。中华民国宪法是陈仲谋的手势是这样，他指出这样的五个还是三个？我们就用三个，他这样一指出来就知道啊，了解了，他不是在同一个水平上。所以总统是凌驾五权之上，你怎么按照这个？总统凌驾五权之上，更何况还有一个小大王，有一个金鸡睡在这里。注意到这个图，注意这个图，是不是很像？很像啊，很像啊。他有这个权利，看他用不用，刚好用啊。如果台湾需要一个，台湾是一个占领区，而台湾需要一个基本法，啊，你越看不到这个基本法，你就会觉得可疑的是 ，ROC 宪法是不是就是基本法？以这个为名称，事实上它的逻辑它已经完全消灭。台湾人无权修宪，因为不是你制定的。台湾人要修宪，怎么可能修宪呢？不是你制定的，你怎么可能修宪？那1947年也去修宪啊，不是啊？好。在制宪实录上1000多页里面，台湾人 有一个记录，半页，1000多页里面有半页，里面是来报告台湾施行地方自治的经验。结果他们去投票，投没投票权？没有投票权，因为什么？制宪的时候是1947年，那个时候台湾人是什么？台湾地位是什么？日本的国土不是吗？还没有决定啊，所以他法理上日本的国土人是日本国籍嘛。对不对？那你这样子，结果中华民国宪法是有一堆日本人过来投票决定，帮忙决定，这太荒谬，这个跟国台办那个范立青一样荒谬。也就是这样子，也就是这样，台湾人没有参与制定中华民国宪法，所以台湾人无权修改宪法，所以变成服帖。有没有注意到，修宪为什么是总是这么服帖的方式呢？我在后面争执，自上起。他就是服帖的嘛，好像你去日本海关的贴单子那种一样，服帖，服帖表示不承认，服帖表示你这个东西跟前面那个东西是关系是暧昧。我用比较平常用语在讲这个事情，所以我认为 ，ROC 宪法就是台湾占领区的宪法。为什么？因为需要一个宪法，因为事实上有一个这个又刚刚好用，但是这个事实上已经不能用，所以它不会有两个地区这么又在那实行的问题。就这样，所以明白？需要一步，那叫应然，应该要有一个已经在运作，那是实然。因然实然都有一个指向了，那就出来。事实上，我想讲的是说，台湾关系法也是一部台湾占领区的基本法，因为台湾关系法是举世唯一的一个法律，有一个其他的国家在指涉另外一个 country 的一个法律。奇怪，我们刚刚讲这个图有没有？如果这里有一个基本法的时候，那你他要不要有基本法？派小弟去，小弟有一个指令，那你这边监督的人是不是也要有一个类似的东西才能 match？ 用 match 的概念来看这个事情，对不对？所以我们讲说，如果蒋介石当局他的军事，他是作为军事这个当局，他军事总督，然后他有一个 ROC 宪法是基本法，他有一个重讲。然后他要一个军事总督负责人，他有一个法律体系基本法，他要有一个执行机构，执行或者监督机构的话，那么蒋介石当局的话看来看去符合这个条件的就是这几个东西，就是说他的军事总督是所谓的三军统帅，就是总统啊，他的基本法就是宪法啊，他的执行组织就是台湾自己大局，也就是目前的自吹自擂的水根 ROC。 那 US 呢， US 就是三军统帅，这个就是 TRA 台湾 relationship， 然后这个就是 AIT 的来执行监督他的，所以陈水扁不是讲吗 ？AIT 说来就来，
对不对？假花我花你住，这边那个叫什么意识什么什么？意哎，对对对，然后 UN 也要有啊，这是推论嘛，这是推论，这个是推论的，大概。可是这个部分，这个部分还没有很清楚。安理会曾经讨论过台湾议题，安理会曾经后来因故中断，有讨论过。好了，看清楚这个理。我为什么说 TIA 是基本法？你注意到他的前言，为协助维持西太平洋等，主旨在哪里？美国为协助谁？主持受阻啊，有点暧昧，有没有？我们再回到这个东西来看，注意这个东西哦，人民领土政权承认这个东西，啊 ，TRA 哦，把台湾定义成什么？台湾及澎湖列岛。台湾岛上的人民，而且这个自发力的其他团体，以及承认为1971年之前的这个台湾自己中华民国的这个以及任何阶级的这个，这都在叫做台湾。可是你把它仔细再去切割一下，你可以看到这个东西，不是吗 ？Country nation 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对的，哈姆拉丹全部把你框住了，他承认了。老大没决定。有趣的是 ，TIA 为什么是为协助维持西太平洋？谁是主体的？谁是该做者？而变成美国来协助维持？你们觉得这种协助维持这个很奇怪吗？它有一个词，它有一个词被省略了，以促进美国外交政策。所以这里有两组概念，西太平洋包含于美国外交政策，这里有两组概念，第一组在这里，第二组在这里，这里有两组概念，等一下继续看这个地方。那么所谓的西太平洋就是太平洋战区嘛，因为日本最远是打到夏威夷嘛，夏威夷西不叫做西太平洋吗？而且最重要的是，台湾关系法不仅仅联系到台湾人，看这个好像不太清楚，对不对？大家平常看过去，我在这次报告之前，我也是看过去的，百思不得其解。TIA 一定好玩，因为它独一无二，可是看不出来，直到这次报告之前，在那边做了PowerPoint，再重新看才看清楚。这里有三组概念。第一组是美国人民跟台湾人民，促进美国人民、台湾人民的多关系，以及维持及促进美国人民与中国大陆人民的多关系，一样的同等关系嘛，以及美国跟其他西太平洋人民，怎么台湾关系法会扯到这里去呢？扯到中国的话，我们还说它是两岸，扯到其他的不是又是二次大战了吗？是我的，不是定论，就是主张，我主张。而且你要注意到，台湾前途等在 TIA 里面，台湾前途等于区域安全，是美国关切的事情，而且是国际关切的事情，来决定台湾前途，以非和平来决定台湾前途之举。刚才讲是1952，其实到2014年6月12号也还未定嘛，对不对？范立清讲的，所以他搞不好会回去被劳改。如果这里有朋友可以打电话回去的话，他偶尔会讲一些恭喜啊，对不对？所以台湾的这个地方是区域安全，那我们刚刚讲说那个区域安全。是西太平洋，对不对？要这样子去想，那很多绍兴势力也会摆到那里。问题是 TIA 里面没有讲到民主，民主是政治决定，
他只讲到人权，人权，人权，人权是民事权利。如果台湾地位未定的话，那就不是国家了。台湾地位如果确定的话，可能是国家，可能不是。无论如何，台湾地位未定，它不是国家。那我就是零点八嘛，我有零点八的权利，不是吗？啊，我再加零点二，就变公民了，有没有？如果不是的话，我只是国民。对，我可能没有投票权，或者是我没有中央的投票权，可是我有地方的投票权。举例来讲，那我的当兵，我也只当地方军就好了。我有中央的投票权，我才有中央当兵的权利的义务。日本当时就是这样子啊，台湾地方选举有啊，所以你防卫台湾的 OK 啊，你要防卫大日本帝国，没有，不对，没有。所以记住一件事情，权利跟义务是一套，但是千万不要忘记，在日常生活中也是一样，权利跟义务是一套的，那条线不要忘记。权利跟义务是一套，这在日常生活中非常好用。你享有多少权利，尽多少义务。反过来说，你当总统要负责任，不能每天乱跑或者是做奇奇怪怪的动作。所以民事权利是我们可以主张的，大力主张的。所以总督圈地就是侵犯人权，这里也有这个反圈地运动，然后就知道。也可以向谁去 complain， 根据 DRA 去向谁 complain， 好不好？就多开一个战场。所以像这些东西，你就可以分成两组，分成两组的话，就一组是这个，一组是这个，好，然后这两组都是事实，一个是可见，一个是不可见。当你把这两组都看清楚的话，台湾的地位才有一个初步的可以把握，大概是这样。谢谢大家。